Hello， 各位好朋友，今天我们来介绍这一个太阳能自动变光面罩。这边有个太阳能板，那我们这边是我们的视窗。那这一个的话，我觉得对于焊接新手来讲是非常棒的一个东西，它可以保护我们不会被强光给灼伤了。那这一个的话，先来介绍。那我们在焊接的时候，只要有火光，我们这边这个萤幕就会自动的变暗，来保护我们的眼睛。那即使没有变暗，它其实它里面这个滤片也是有保护眼睛的效果。我们这一个就是灵敏度的调节钮，另外这一边这个就是变光速度的调节钮。这是我们里面，我们侧边这个的话是调节我们的这个透射的光度，那我们可以依照我们自己想要的光度来调。如果外面比较暗的时候，它可以调亮一点，就是看到外面的东西会比较清楚。那调暗一点，它就会比较暗。那当然有火光的时候，它马上就会整个变暗，保护眼睛。这个还蛮不错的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焊接我们的铁梯咯。社区顶楼的电梯，维修室的楼梯，整个都已经锈蚀掉了。这个不马上给它补一补的话，人员踩踏上会有危险。那就来买角钢来给它维修一下喽。好，七哥这边。OK。OK， 我们所需要的尺寸都裁切好了，现在就来焊接。我们要用最省钱的方式来修复它。这个总共有三块要修复，这个最严重，它整个都已经快塌下来了。那这个人如果站在上面，有可能就这样会掉下来。这块可能会从上面焊接，这边都已经锈蚀掉了。踩看看，哦，这一块不行，哦，这块就要从上面来焊接。这只脚原本断掉了，
把它焊好。这边也补强好了。那这边的话，用两只角铁撑住，用最少的钱来达成目的。